对于俄罗斯的汽车车主来说，一个新挑战正在出现：汽车维修备件的严重短缺。俄罗斯目前最缺乏的配件包括车身部件、豪华车发动机零件、变速箱和电子元件。由于反俄制裁导致的物流问题，必要的配件难以从美国和欧洲进口，造成交货时间延长和成本上涨。与此同时，俄罗斯二手车市场正在快速增长，平均车龄已达到15.2年，8月份创下了56万辆的销售记录。过去的报道指出，选择合适的二手零件可以为消费者节省大量费用，这可能是解决当前短缺问题的一个有效途径。专家们建议，购买高端的中国品牌如比亚迪、极氪和蓝图可能是更好的选择，因为这些品牌的车型在质量上有显著提升。虽然俄罗斯市场面临备件短缺的挑战，但随着供应渠道的多元化和二手零件的利用，这一问题有望逐步得到缓解。感谢观看，想要获取更多汽车行业动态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哦。